人们，你们好啊！今天风啊，特别特别的大。哎呀，刚下完雨，这雨刚停啊，风特别特别的大。家人们，我又来看大灯来了，给大灯买了三只烤鸡啊。我刚喂完那个小白和小狐狸，我这就来喂大灯了。哎呀，今天这风，还能把人吹跑。大灯，大灯。过来了，家人们，大灯过来了啊！然后我给大灯们分这些，然后啊，我给小黑呀、啊，给小黑留一些啊，家人们，这些给小黑留吧，咱们去找小黑去啊！哎呀，家人们，今天风老大了啊，北风呼呼的刮，大灯过来吃了啊，家人们，行，这一半拉鸡啊，咱们去找小黑去，给小黑送过去啊。家人们，小黑在这儿啊，来，黑黑，那黑宝过来了，吃烧鸡，你跑哪去了？舅舅找你半天，给啊，那快过来拿吧，上舅舅手里拿。大灯，大灯不准抢黑的啊，大灯不准抢黑的。那小黑过去吃吧，小黑吃啊，大灯听话啊，听舅舅话啊，大灯走，大灯跟舅舅走，走，大灯跟舅舅走，大灯，大灯不能抢黑的啊，跟舅舅走了。给小黑吃那个，走走走走，跟舅舅走，跟舅舅走，走走，快走！哎，听话，哎，听话，听话，过来，大灯，过来，哎，过来，跟舅舅走，走，哎，不能抢小黑的，哎，好了，宝，好宝，真听话啊！舅舅明天还给你送，听不听见啊？小黑的不能抢他的啊！小黑本身胆子就小，你们在一起多好啊，多快乐啊，是不是？不能抢小黑宝的啊！走，舅舅再给你去，过来，大灯，上你那自己那吃去。上你那回来，大灯，哎，大灯听话，哎，你那不有一盆吗？这一盆不都是你的吗？对，搁这儿吃啊，宝贝儿，哎，真听话，吃吧，吃吧，大灯，吃这个，别抢小黑的啊，真听话，大灯，家人们，我们的大灯听不听话？啊，舅舅真没白疼你啊，好了好了，吃吧吃吧。